我叫沈若欣，35岁，企业高管，未婚，是一个目标明确，把自己生活打理得井井有条的理智派。比起什么都不懂的18岁，一直在找自己位置的20岁，我更喜欢30多岁的自己。虽然再也没有人觉得我可爱，胶原蛋白也在分分钟钟流逝，但是35岁的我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清楚自己是谁，自己想要的究竟是什么。无论事业、亲情还是亲密关系，我渐渐开始掌握生活的主动权，内心笃定，却还依然拥抱未来的无限可能。我很喜欢这样的自己，希望此刻的你也是一样。